我觉得今年普丁会有很多版面，因为第一，俄乌战争，现在大家在说跨年夜的猛攻，好，是不是俄罗斯的冬季攻势才在继续？那包含了今年的金砖轮值主席国是俄罗斯。啊，从经济面，从这个军事面，我们来看哦，因为这次的跨年的这个新年的演讲哦，普丁也说了，对俄罗斯会再加强对乌克兰的攻击，而且但他有强调说，打的绝对是军事设施，难免会误伤其他的设备了。对。不过普丁过去到现在为止哈，在打击这个乌克兰的目标也都尽量原则上是以军事或基础建设为目标，不会去攻击住宅区，对，哦，或不会攻击这个，这个有点跟什么，跟以哈战争不太一样，也没有去攻击什么什么比较纯粹民用的设施的地方了哈，没有。他是有谨守这个原则，因为他说这是个特别军事行动，这不是一个战争啊，所以他用特别军事行动来看这个问题。对的，那只是因为乌克兰哦，前一段时间为了要反击，曾经啊发动导弹攻势啊，击伤了在克里米亚的一艘俄罗斯的补给舰。对，那补给舰上面载有很多的伊朗的无人机。这第一件事情。对，第二件事情哦，我是觉得。乌克兰的军事人有点傻哦，他去攻击那个俄罗斯的贝尔格罗德，贝尔格罗德就是一个很普通的俄罗斯的城市，他没有什么军事的设施，边境城市，他就攻击的是不是民间的设备哈，民间的住宅？我觉得乌克兰的哈那个军事人员脑筋可能要转一转哈，因为你就等于给普丁一个口实嘛。对啊，就是你先打我的，对，而且打我平民嘛。对，啊，所以。所以普丁就在过年这段时间里面就发动大规模的无人机攻势，对，无人机，而且这个无人机也就是来自伊朗，伊朗的见证者号无人机，没错没错，对，这个这种跨年夜的猛攻哈，对乌克兰来讲当然战力受损不少了，没错啊，所以我是觉得两方面呢，其实也慢慢在熄火了。你看哈，他真正的战线上没有什么太大规模军事行动。所以这样，这种飞弹打来打去的时候，死伤是有限的。但是战线上的移动又很缓慢，你乌克兰很多的战线守不住，可是也别看到俄罗斯要积极的去进攻的现象。所以都是让一个村、两个村慢慢就移动战线。所以有点呢，就是说对俄罗斯来讲，就是说我打到现在差不多了，可以了。我占领的土地有够了啊，其他的准备要终结了。哎，对，而且这土地大部分都是讲俄罗斯语的人，不讲乌克兰语的人。所以对他来讲，对内能够交代了。对，那乌克兰就泽连斯基就没办法交代，他觉得每一寸领土都乌克兰的，不能放。但他讲归讲啦，现在事实就已经摆在眼前了，他拿不回来。对啊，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哦，普丁，因为俄罗斯今年呢就是金砖的轮值主席国，强调一个重点，增加。本国货币结算，那这里面有很重要含义，就是说，其他跟俄罗斯贸易的人哈，要接受俄罗斯的卢布。对哦，就意思在这里，本币结算，因为俄罗斯的卢布基本上大家对他接受度不高嘛。对，那目前对他接受，他想要让大家接受度更高。现在全世界接受他的卢布了，只有中国大陆啊。对，就中国大陆啊。那中国大陆因为对俄罗斯来讲哈，是一个。很大的进口国嘛，所以用你的俄罗斯的卢布付钱再跟你买回来哈，哎，买东西哈，这是对中国是划算的，但不是每一个国家都能够做到这个，对啊，所以他就在呼吁，就是说金砖国家我们自己哈，先用本币结算，也就是说我今天跟谁买东西的都尽量用卢布，因为他自己没有美元嘛，对对啊，而且这某种程度是去美元化。或者去欧元化，因为他的欧洲账户也被冻结了嘛。哦，对，对，哦，但是那今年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一个重大的改变呢？一月一号开始呢，金砖国家就增加了许多的会员，六名，对，原本是有阿根廷啦，但是阿根廷说他没有要加入，我就想问，阿根廷的拒绝对于整个金砖的。其他国家一定很开心，对，有影响吗？把其他国家一定很开心。阿拉伯、埃及、沙特、伊朗一个俱乐部哈，
组织一个俱乐部，大家货币在互换。那突然间跑来一个阿根廷哈、哦，你跟他换了以后，不晓得能不能换回来，不知道了。哎，对啊，他的那个货币的这个贬值的，贬值嘛，那个幅度超大的。好，我这里说明一下，货币互换跟兑换不一样。嗯，兑换比如说你人民币兑换成美金，对啊，而且兑换就是一改变了就不能回来了。嗯哼，互换是说我今天啊用人民币跟你换阿根廷币，对，好。然后我手上就阿根廷币，你手上的人民币，那改天我们用同样的汇率再兑换回来，哦，这个叫互换，这个叫互换，哎，这个叫互换，同样的汇率，我当初几比几跟你换的，哎，对，大家定啊，大家定，当然可能有人说我会升值，我照定高一点，但是一在互换的时候就先讲好，有一个默契就对了，就写好的契约，写好的，嗯，互换协定写好的，好，就说我今天人民币跟你换阿根廷币，阿根廷币。啊，然后改天你要把我手上的阿根廷币换回去，嗯，我有权利要求你换回去，这理论上是这样子哈，对，不过你要知道，我给阿根廷人民币，阿根廷拿去花掉了，他会不会来过来要我这个手上已经贬值贬了100%的阿根廷币回去？怎么换？不，因为他没钱了，对啊，没钱了，怎么换？他只要赖账嘛，那赖账，所以你就会永远换不回去啊，对啊，所以。契约上是应该换回去，对，可实质上他就可能赖账违约啊，哦，所以其实阿根廷不要加入，他自己有自知之明。不是，他是当时是竞选说，哎呀，金砖国家那个什么，我们是亲美的，啊，我们是个价值同盟哈，啊，这个好吧，啊，看看美国要不要跟你这个货币互换吧。对，啊，蓝天师，我先谢谢我们的方俊生的这一次的斗内应援，哇，目前人数跨破2000喽，在线，在全球大视野点名哦，我们有双开，在中天电视频道也有，谢谢我们的这个梅川，还有我们的 Joshua 陈春照，我们的环球霸王，我们的 GUO， 感谢大家，欢迎大家可以跟我们魏小编聊天哦，我们的玉明也来了，还有我们的蔡仁为 LLDD CCY， 谢谢，还有我们 Kelvin Singh， 谢谢大家的支持。好，那再来呢，欸，美国的航母要回去了，哇，以色列，我也不晓得他来干嘛，欸，来刷一下存在感，毕竟福特号，对，终于嘛，又要出任务嘛，福特号本来就在地中海靠近意大利的地方，对，那以哈战争一爆发的时候，他就把它调到东地中海靠近叙利亚跟以色列的地方，那距离也 很有限的，不是很远嘛，那一直停在那边，当然表面上就是说告诉其他国家哈，哎，稍安勿躁，然后老大哥我来了，对，来了，告诉以色列就是说你不要去打其他国家，其他国家我帮你压制啊，所以不要把战火升高，你就专心打哈马斯就好了，有这个用意在。但是就像我预料的哈，因为哈马斯跟以色列的军事的装备差太远了。那现在不像是一场战争，对，比较像镇压。战争是说比较像屠杀啦，对，我攻你守，对不对啊？或者我前进你后退。现在不是啊，现在根本像镇压啊，就是说你哈马斯跑，那我以色列追，那你躲到地洞里面，我去打这个什么难民营，就变成大家口中所谓的这个无限制的这种屠杀跟轰炸嘛，哈，这个对。对以色列的国际形象是非常不好，没有人反对你去报复哈马斯，可是你报复的手段，哦，涉及到平民，你跟普丁比起来差太远了嘛，那个国际上很多国家还把普丁移送什么国际刑事法庭，那要不要移送纳坦雅胡啊？对啊，对啊，这个两将一比你就知道美国多偏心的啦，没错，好，那这聊天室我先我刚刚怎么突然笑呢？因为我刚刚一直说我们一个好朋友叫 GUO， 他说不是不是，他说他叫做郭富城，他是拼音，对，郭富城，我看到了，郭富城你好，对，然后我们的梅川，对，我觉得像，因为他你知道他的名字就是，哎，这个。这个很难念，这个很难念，对，好啦，可爱可爱，你的名字都很有创意啊，我们的抖音热舞，谢谢大家，今天还有5分钟可以最后跟大家聊了，但是啊，美国也是这样啊，你看一个说这感觉就是一开始来给他做撑腰的，派了福特号，派了艾森豪号，好，但是呢双航母都没用啊，对，最后什么用场
根本都没派上啊。不是啊，这是威吓用的啦。对啊，就只是来做做样子。对，他没有，美国从来没有想要介入这场战争。对啊，他是真的被以色列拖住了。那结果现在他自己看一看，战场形势已经相当的稳定，因为以色列具绝对的优势嘛。嗯啊，那哈马斯虽然他自己不讲，他有苦难言啊，受损相当严重。对啊，啊，他的有20名的政治局委员啊，有12名阵亡嘛，所以你就知道。嗯，这个损失相当的大。但是哈马斯会不会被灭到，就是说解散？哎，所谓军事上呢，所谓的灭亡解散，应该只是到了去武装化的地步了。哦，啊，不至于说人员全部被消灭。对，他大概有20000多人的一个武装部队嘛，哈，应该是某种程度就会妥协了，某种就会妥协。那最后哦，我想问一下委员，你看哦，以哈战争它还会持续多久？因为据说哦，美国福特号要撤了之后呢，以色列突然改变了对加沙的战术，它的坦克就撤走了。哦，不是叫改变战术了哈，因为你知道军人作战哦，有个很大的特性哈，要不断轮换，就是我今天上战场。可能打一个月，我要撤回来换新人上去，或者撤回来哈，这个休整休整。对，因为整天哦都在那高强度的作战底下哈，他的战斗力会衰退，哦，体力无法恢复。对啊，像那俄乌战争现在处在一种情形哈，这个俄罗斯的军队哈，哎，打个一个两个月就撤回来，然后换新的上去。就乌克兰哦，一直很多部队无法撤回来。哦，因为撤不了，你没有人可以补。对。对啊，所以他越打的战力就越弱，越来越疲劳。哦，所以说普丁征兵的用意是，对啊，这个样子，啊啊，他其实不是让他的数量变多，啊啊，而是一直轮替。对对对对对，哈，啊，哇，所以，就是因为每个人都要加班嘛，那轮流加班嘛，这样子，所以他用人力的优势在这里。嗯，那就这个坦克车来讲，哈，它的休整的时间更多。因为战场上，坦克车你别看它很猛很壮，对啊，在真正在战场上的损害率非常高啊。哦，不管是说因为被攻击啦，或者自己撞的啦，因为它地形都很乱七八糟，要进攻，有时候在进攻的时候不管三七二十一嘛，啊，撞墙啊什么都会有，那你多多少少会损失嘛，对，啊，所以一定要撤回来整补，啊，哦，原来是这个样子，啊，要撤回来整补，啊，你觉得？而且现在打的大概也不需要太多坦克车，因为你其他人都躲到地洞里面去了，嗯，你觉得还可以躲多久呢？这场战争到底什么时候能够？我就说，现在你不能用战争来形容它，现在比较像镇压。那问题就是说，这种所谓的清乡，所谓镇压，要拖多久不知道。嗯，这个好，因为涉及到难民脸的安置。那算不算美国就觉得，哎，我先来等啊？哎，没有错啊，因为已经没有战争了。对啊，因为已经很明确的，以色列是占了很大的优势。一开始我就判定他占很大优势，没错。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GABA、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7大保证，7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